好，接下来我们要讲如何安装那个 EndNote。那我先秀给大家看 ，EndNote 可以帮我们做什么？好，请问一下，这一篇这样子，因为我有在广播嘛，我有广播哈，就是这个系统的，这个我，他写国内相关研究发现，就没有写出什么相关研究，这个写法应该是老师应该是不行的吧？不行，还是比较对，好，就是是什么研究你要写出来，这个是没有引用的，那这个开一个。正确的，好，这个国内相关研究，它就括号，然后作者，然后空码年代，这样子才是正确的写法嘛。那像这个工作 ，EndNote 可以帮你做，好，怎么做呢？我们只要电脑有安装 EndNote 之后，打开 Word 档，好，假设我现在写这一段，然后我是引用某一个人，那我只要我这个电脑有安装 EndNote， 它就有这个页签。EndNote X7这个17这个页签，然后我看到这边这个有个功能 Insert Citation， 然后我点 Insert Selected Citation， 它就会帮你把 EndNote 打开。然后我之前有汇入一些，假设我是引用自这个作者的这一本书，那我把它选定之后。刚刚那个地方，因为我是用这个格式，好，我现在要改成我用 APA 6版，他就帮我把刚刚那一笔书目帮我汇进来了，然后在文末的参考文献的地方，他就帮我用这个格式，就是 APA 6版的参考文献的格式，文章里面跟文末他都帮我列进来了，那。这个就很方便，你就是不用去查格式的书啊，然后一笔一笔在那边整理，它就可以帮你完成的。这个是 EndNote 主要的功能。那它里面呢，也可以就是假设你整段或是这个章节写好了，然后你要给老师看的话，你也可以把它改成就是没有参数。大家注意看，现在这个是有参数，它是灰色，我只要选它。它是灰色，表示它是有连接到 EndNote 的书目档，那它是有参数的。那我寄给老师看，老师没有，老师手上可能没有我的书目啊，所以它参数可能也打不开。那我可以把它改成 convert 这边，改成那个纯文字档，就是 Word 档，没有加上参数的。那我就从这个地方去另存一个纯文字档，然后把那个档案寄给老师，老师修改好之后再寄还给我，然后我再。在我有参数的这个档案里面去做修改，这样子。好，那其他的等一下这些功能我们都会陆续讲到。像它这个的话，比如说你都要电子档、期刊啊什么的，已经在里面插放了去。只要有书目就可以了，不一定要有全文。因为这些都是一个一个的书目，那像这个有个回文，真的就是我有找到线上有全文的，或是甚至。我的图片啊、图表啊、影片我都可以附加进来，只是说 PDF 它就可以直接在 EndNote 打开。那我通常我在撰写、我在写论文的时候，我并不需要一定有这个电子档啊，就算是纸本的，我也可以参考啊。那我也可以直接汇入。那这个就是它的功能。这边是我所有已经汇进来的书目都在这边。
那我可以按照比如说我的课程或是我的投稿的哪一篇期刊，然后把这些资料分类进去。对，那我不用一个一个 key 哦，我只要选好之后，比如说我在某个资料库整个去做检索，然后它汇出来，可能比如说一次20笔，这个我可以一次汇进来，然后我有时间再慢慢看就好了。那我如果在写的时候，哎，我发现我这一段这一行是引用自哪一篇文章，我只要把那个找出来，然后点 insert， 它就帮我汇进来了。好，这个就是它的功能。那它有5000多种格式。好，那我们 EndNote 在哪里呢？你要从那个资料库，我们登录我们的资料库，然后从资料库的 A到Z 浏览 ABCDE 的这个地方，然后下载之后解压缩在桌面，然后要选择 custom 的安装，这些我等一下会秀在上面，我先跟大家讲一下。然后呢，大家手上应该都有拿到一个，这个有吗？好，这个上面也都有写，前面都是安装的步骤，就是按照他所写的，然后我都写在这边了。那安装好之后呢，就是开启一个 My EndNote 的 library。那从你安装好之后，你只要从你的电脑这个Windows 这个画面这边就可以找到 EndNote， 这里在这里，然后把这个打开之后他问你要不要升级成那个 17.4 版的目前先在这边先不要升级，因为那个升级大概需要20-30分钟的时间，很慢，所以回家之后有时间再慢慢升级。所以我们自己在家里已经有那个版的，就可以自己去升级到7.4嘛。会比较新一点，不过需要一些时间。然后现在是十七，我们下载最新的是17，但是17.4这个升级是不是17.4？然后呢，在我们的电子资源的简介里面都有安装的操作手册，也有影音的教学。线上，因为这个是硕瑞资讯代理的。你只要在 Google 硕瑞资讯，然后就可以找到 online 的线上课程。好，现在带大家去看怎么装。从要登录的话，从这里也可以，电子资源，或者是从上面这个电子资源这个地方，电子资源入口网，然后输入你的学号。进来之后呢，分成这四大块：资料库一个，第二个电子期刊，第三个是电子书，第四个是网络资源，就是我们图书馆去网络上面收集一些免费的电资源。那 EndNote 放在资料库这一个类别。那下面右边这边呢是一些热门的啊，然后这边是下面一些教学说明。你要怎么检索？那前面这边有一些活动，个别的厂商还有推一些活动。好，从资料库，然后呢 ，A 到 Z 浏览 ，A B C D E 的 E 这个类别，然后在第三个 EndNote， 去看一下简介这个地方，或是后面这边就有可以看到，这边都有安装说明，像这个更详细的，好像有200页的那个说明档都在这里。简介这边，他会告诉你，这个资料库可以帮你做什么。然后这边软体下载，点这里。然后呢，如果这边的电脑麻烦你们都选择第9号，就是第9个这个 Windows 的这个版本第9号。如果你家里的电脑你已经升级成 Win 10的，那就选11；如果你是 Mac， 你就选10，最新的版本啊。对，好，点它之后呢？它是一个压缩档，左下角这边就会有一个 IR 的压缩档。那你等它下载好之后呢，把它解压缩之后，路径请你放在桌面。那等一下比较好找。然后你再等一下，那安装的过程在家里也是一样。Office 系列的软体，请你先把它关掉，不要先不要开，因为它可能需要关掉之后，它才有办法正确的帮你安装。好，点开这个软体之后，你就把里面会有2个档案，
一个是 license， 一个是安装档，就是一个像安装的那个程式那个图示，两个都选起来之后按解压缩，然后你放在桌面就好了，你常态声你都找到。好，解压缩之后，你在你的桌面呢就会看到两个档案，就是这个安装档跟一个 license， 两个你不要把它分开放，一个放在 C 槽，一个放在 D 槽，它找不到哈。点对这个安装档点两下之后，因为我之前安装过了，所以你们的应该是就是问你，哎呀，就下一步，然后 I accept， 然后一直到它会出现一个，哎，你要安装哪一种？记得选下面那个 custom 的安装模式，然后呢，接下来会有到这个你要选择的那个各种格式。麻烦，因为你可能刚开始装的时候，它会像你这一张一样，就是前面有一个打叉叉的形状，就是可能有某些资料夹它是打叉叉的，那你就把按右键，然后打叉叉的这个选第二个 Entire Future 这个选项，把每一个资料夹都安装起来，就是把那个打叉叉都消失，按右键，然后点第二个选项 Entire Future， 然后就一直 Next， 一直 Next。然后呢，装到最后，他就告诉你好了。好了之后呢，你只要点开点你的这个 Office 这个地方，哎，不是那个 Windows 这个地方，就可以找到 EndNote。开启第一次开启的时候，它会有三个选项，选中间那一个，我要开一个 My EndNote Library， 这个就是我要开启一个 My EndNote Library， 然后它会有一个预设档，你就点存档就好了。然后呢，就可以打开 EndNote 啊，一打开他就问你要不要升级，先选不要，先取消。好，我把那个电脑还给各位，然后各位去安装。好，请大家都安装一下，这样我们等一下才能够很快继续讲下去。好，刚刚就是要去哪边找那个硕瑞资讯的 online 课程呢？就各位可以来 EndNote 硕瑞资讯代理的嘛，那我就这边 mark 起来之后去 Google 硕瑞资讯，找到它的官网，右边这边有个 online 的课程，如果你想要学 EndNote， 就是今天可能时间的关系就是没办法学得很仔细，有些忘记，那你就可以看来线上看，像下个礼拜30号，就他12点中午12点有课，然后你如果想要报名就点报名，他就会寄 email 给你，然后给你一个网址。那云端是有老师在那边上课的，如果有问题，他有互动软体，你可以及时发问跟老师互动。这个是他的一些就是线上的课程。那这个呢，也是这个公司有一个 JCR 的课程，接下来就是其他引用报告说明，你要怎么样去比较这些东西。我班的话，有可能会需要就是投稿，然后需要参考一下那个 JCR 的话，你可以来上这个课，因为这个毕竟是资料库的厂商，他们可能讲师专门的讲师讲的更会比我更详细。好，然后这边就是线上的课程，除了这个之外呢？各位推荐给大家那个台大参考服务部落格，如果台大参考，然后就会有出现参考服务部落格，这个我觉得个人是还蛮觉得他们的管员还蛮厉害的，就是这边有一个分类 EndNote 这一类，所有你可能会遇到的问题他都已经帮你写好答案在这里了，你只要去按图去锁记，就是到这边来搜寻就可以了。那像一些比较因为 EndNote， 大家不要问 EndNote 有没有中文版的，没有EndNote 是个外国人，所以他的界面通常全部都是那个英文的，但是有时候我们如果是人文科学的，人文社会科学的，那可能有一些老师可能要求的那个引用的格式好像就是又不像 APA， 然后又就是有点像中就是修改之后的中文的格式，
可能不跟一般标准不太一样，那你也可以到那个台大参考咨询部落格这边看，它有一些它已经做好的那个filter， 就是那个过滤器，就是格式，它那边做好，你只要去把它下载下来，安装到你的 Anote 里面，你就可以用那个就是一些比较特殊的格式，或者是你制定的，然后它刚好是差不多你要的，那你就可以到这边来下载。好，那你所有可能会遇到的问题，这边应该都有，或者是到刚刚这个硕瑞资讯，他们有客服，如果真的不会，你也可以就是到这边来，他也是有那个线上的影音的课程啊，然后参考的那个操作手册，这边都有。好。